世界万行台拢伫咱台湾新眼界。观众朋友大家晚大家好，我是主持人吴平真。观众朋友敢知影7月12号是啥物日子嘛？10年前有一个菜盘，恁15个国家讲南海的菜盘，那么中国讲这个菜盘是废纸，伊无爱。佮讲巴丹岛自古以来就是中国的所在，率土之滨，莫非王土，就是中国上厉害。南海争议到底是安怎？今仔日4位专家学者到底来讨论。首先介绍现场的来宾，头一位台大法律系教授姜宏礼。主持人你好，观众大家好。那么第二位呢是淡江大学国际事务与战略所兼任副教授辛明彻。主持人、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那么第三位是国政基金会副研究员李正修。主持人、各位观众朋友大家晚安，大家好。那么第四位是全球防卫杂志主任陈国明。主持人好，大家好。继续咱来看，这南海争议，菲律宾甲中国的南海争议，经过法院的裁判，到今仔日到7月12号已经是满10年了。美国、日本、菲律宾等等14个国家发表了联合声明，强调法律性。不过中国说过，法院的裁判是一张废纸，无要接受，嘛无要承认。不过这也牵涉到太平岛，因为咱的外交部发出了声明，强调牵涉台湾权益甲南海区域的规范等等，拢无应该排除台湾参与。2016年7月，菲律宾伫关系中非争议的南海仲裁案中胜诉，裁定中国对南海主权主权无负9段线的历史性权利。佮认定中国伫菲律宾专属经济海峡内底起人工岛，加组织渔民掠鱼是非法行为。10年过后，美日菲等14国透过联合声明，在国内法律拘束力，和中国反驳是一张非法的废纸。裁定当中牵涉台湾的部分，包含认定太平岛无完整岛屿地位，无拥护200海里专属经济区。咱的外交部也呼吁牵涉咱的权益甲南海区域行为规范的讨论，拢无应该排除台湾。重申南海争端应该照国际法甲海洋法，台湾也应该纳入多边争议解决机制。作为可靠的海洋伙伴，我国对南海诸岛主权及权利主张均依循国际法及海洋法，并以太平岛为基础，在南海地区推动海事合作，充分展现我国积极促进区域和平稳定及共同开发的负责任态度。不过，对10年前的南海仲裁案裁决，迄时阵特别上任的马英九总统伫裁决公布进前亲身领导表达咱的立场。后来上任的蔡英文总统明确表达无接受裁决，佮亲身送伫法南去南海顺行。今年4月，海委会主委管碧玲也领导主持南湾9号朝鲜，国民党强调南海是中华民国固有强项的一部分。马总统的关键去太平岛向国际宣示主权。过去马政府时代的时候，马英九总统可以亲自登上太平岛，赖清德总统是不是能够用更强硬的态度立场来表示？不要看到其他的国家就矮半截。如果去了，我相信在野党朋友搞不好要跟你讲说，你只是上到太平岛去打个卡而已。对于国家的一个主权的一个维护有什么样的一个帮助啊？民进党表示，按用和平的方式，透过国际规则处理南海争端，不是硬吞的。而且建议政府应该邀请相关国家的国际法专家到太平岛实际看卖的，让他们实际去看哦。那么它不是一个像中国大陆是人工岛礁用人工造成的嘛？我们政府倒不用说完全来采取这种强硬批判的态度，因为这里面牵涉到国际政治的复杂程度了。中国最近个召集会讲，有菲律宾巴丹岛的主权个案真实事件，恐惊是想要复制对待模式，是要透过历史的讲法、法律战甲海上的铺设地带的塑造，达到可能对第一岛链控制。记者综合报道。其实咱今仔日要讲这个问题吼，伊牵涉到当然国际现实，就是即马像的拳头母甲大机，吼，这是一个。第二个就是讲，你这有仲裁啊，有这个裁判啊，这个裁判是有效无效？这第二个。第三个是讲，这裁判其实对咱国、对咱台湾，内面吼是产生了啥物较巧妙、较奇妙的这种变化。第四就是即马中美咧对抗之下，
美国人的态度是啥物？咱去顶岛安尼甲好也唔好，哦，这也有现实的考量。但是不过，先互观众朋友来一个普通的概念啦，吼。头一个，这啥物叫做南海仲裁案呢？2016年7月12號，吼，14個國家，實際上15個啦，吼，15個就去參落去講啊，無來過關嘛，吼，啊，所以有4個。較重點的是，中國對南海自然資源不享有基於九大線的歷史性權利。講白話字來講，就是講，你講你自古盤古開天，安怎拄安怎，迄種無效。即馬就是你的自然資源無享有九大線什麼歷史性的權利。第一，第二呢，南沙群島當中無任何海上地物具備完整的島嶼地位，就是講。你這什麼島，包括你台灣講的什麼太平島，迄種是島嶼啦，迄種啥海礁啦，哦，攏落過石啦，攏是安尼啦，哦，啊，這個對咱台灣有影響哦。第三個，中國的行為侵犯到菲律賓專屬經濟海域，你袂使。中國在南海進行大規模填海自陸，對着海洋環境破壞。造成不可挽回的損失，這是10年前，但這10冬以來吼，伊是愈起愈大間啦，這足厲害。咱小等吼，國民兄會給咱對就軍事的觀點來講，咱知。但是咱實際上控制太平島喏，伊是南沙群島當中上大的，啊，佫有淡水哦，叫降格變做礁啦，吼，變做礁。無法度主張講200海里，因為你若是島，我就200海對遮。中心點延伸出去的 EEZ， 哦，專屬的，你都要來掠魚，你都要經過我，吼。啊，其實咱即擺現主時也無安尼實際，咱是主張啦，咱無安尼創啦，吼。判決的本文當中，中華民國標記着中國台灣當局，吼，啊，這種A化着，吼，啊，這兩後才講，因為這若今仔日講落去吼，講袂完，吼。啊，南海仲裁案10週年，咱就重新啊，講安全對。我要先請哦，邱老師來講，對法務案來看，這個仲裁案對咱台灣有實際上的影響嗎？比如講，咱袂當主張講200公里的這個 EEZ， 這有影響嗎？主持人，觀眾大家好。是。對法律來講的話，頭拄我講過，這個案件其實是單兩個國家爾，菲律賓和中國。所以伊。以法律上來講的話，也法律上的迄個拘束力吼，約束力只有對中國和菲律賓有效力。以法律上來嚴格來講，所以頭拄我講對台灣有影響無？當然有影響，有一個政治了，因為伊確定我一寡代誌，當然將來反映出來，咱會漸漸咱要去注重啥物件，加減一定會受到這個判決的。大家講啊，這判決安尼講啊，你要照安尼行，你袂當愛。假使啦，這個難免一定有這個影響得到。所以若講話食這邊，這對咱是有影響力的。所以，但是你講咱會當，因為咱有正水啦，還是迄個所在，就是咱會當處理200海里有無？這個是其實較複雜啦，因為毋是講你有正水就一定講你是一定是島。啊，毋是陸國礁啊，吼，意思就是你全部南海所有的這海洋的地方攏是陸國礁啊，我們叫 ROCs，就是海洋法121條3款的迄個陸國礁啊，是屬於島嶼啦。啊，所以這邊安怎講啊？對咱來講，較數大部分的咱個老百姓，或者咱國家的國民攏就是講啊。明明就離遐有安怎變歹去吼，那感覺咱袂當爭取200，當然對國家來講是確實會將來有一寡影響，因為變袂當，若確實你若去承認着這個判決，將來你袂當去主張200海，確實有一寡影響。但是就另外一方面來講，因為這個判決袂當約束咱，法律上來講。所以咱會當，是恁兩個去相告，毋是我的代志。法律上來講，所以咱有一個法律上判決，這判決有一個真大的原則的，但咱呢，讓迄個羈束當事國，啊，伊的效力是本案的效力，袂當外溢出去。但是因為伊是一個判決，所以政治國家用啊，因為這判決有安怎講，大概就用這來講，啊，變一個基礎來講。所以
这个方面来讲，一定有影响，对咱一定绝对有影响的。所以如果若是我颠倒变啊，如果中国来讲，阮这个破关吼，安怎，无你台湾，所以太平岛是我的。太平岛袂可能伊讲伊的就是伊的，因为足侪东西、足侪土地，伊拢讲是伊的，毋是讲你讲你的就是你的。咱以国际化来讲，上界重要是你敢有有效统治你。你这个物件伫你手头是你有效咧统治，长久以来拢是你有效统治。那你法律上你有较强的变做，就是你的。所以他拄仔咧讲，咱大家伫遐讲。主持人讲，你敢要派人去讲总统啊，什么人去遐看一下，险一个讲，都是去主张主权。其实我是感觉无这个必要，因为实际上正是你有效统治之下，全世界无人法度去，至少目前咱无看人去讲。无质疑啊！质疑讲你咧统治嘛。既然拢是你手头，你来讲啊，我的物件都我的物件，我就去举个讲啊，这是我的物件，无需要。因为即马你的所在，所以总统若要去，还是行政院长还是啥物要去？有去当然是咱无讲无较歹啊，好歹是无啥物差，但无去也袂去影响到你这个权利，你家己去做政治的判断，伊到底要做毋做？法律上真简单，法律上是决定你到底有效统治无？你若无有效统治，那你讲啥拢无啥物路用。按照老师还佫一个问题，就是讲啊，这内面判决内面，太平岛去用降做礁吼，罗浮礁。啊，这物件对咱实际上，我人就伫遮，我真侪学长拢踮遐做兵呢，吼啊，踮遐生活嘛是啊，咁实际上有影响，在法律上权益敢有差别？当然有差别，伊讲你是。陆国礁啊，你袂当讲你家己是多数的话者吼。你法律上来讲，你袂变100海洋法121条3款。那是所以这个所在将来你的界价当主张到12海里的领海。有当时有人讲会当主张到24海里的迄个毗连区啦，我们叫做 contiguous zone。这个另外一个，可能会当主张到24海里，剩24海里毋是200海里。但你也算看卖吼，迄个岛四周围拢卡掉的，拢卡掉。所以每一个人拢每一个差不多停塔塔，拢家做，你无可能去主张到200海里。总之你有这个权利，别人嘛是和你家做伙。所以某一个方面来讲啦，我讲安尼讲，可能有一寡人较无欢喜吼。某一方面来讲的话，就你。无法度主张到遐大，因大家拢伫遐嘛，卡做伙，无可能讲你要安怎就会当安怎。所以上介好的办法，我是较赞成讲，大家拢和平来处理这个问题，大家拢认你家己有权利。咱会当讲咱有这个权利无错，但是别人嘛是，别人若有占着，还是有一寡足麻烦的代志，因为咱目前主张讲全部拢是咱的啊，别人卡伫手头，毋是你手头，别人讲我的就是我的啊，别人讲我的，所以大家拢我的。所以我家己感觉上介好，他拄啊外交部你迄个报的时候，外交部讲，咱会当用和平的方法，啊，伫台湾，咱入来大家做伙来讲。啊，当然，你要主张的时候，咱会当主张到200海里。我是赞成的，你会当去主张，但你的主张不一定讲大家拢来接受。咱将来有一个抽屉空间，大家来谈嘛，来讲看卖，到时咱处理比较较好。讲到底就是桥啦。对，妈讲巧，对，你是爱去巧啦，是巧对啦。我现在问肖老师哈，你认为即摆现主时，尤其吼中国甲美国的这个争斗吼，这两当还变做真热啦。啊，伊伫巴丹岛吼，我也看我讲，人伊为了这开一个学术会议呢，所以人家问江老师，伊就讲吼，盘古开天，你美国吼，你去甲这个西班牙咧战争的时候，恁讲哦，北纬20度啊，伊就是20度顶头啊，这应该是我的。1898年，但是我想讲1898年啊，毋是日本，台湾已经是挂互日本啊咧。日本人啊无意见啊，恁是安怎？先莫讲这，老师你先讲这，这南海仲裁案，甲即摆现处时看起来，这对咱有啥物意义咧？咱先看这个南海仲裁案的背景哈。咱知影中国为2015年开始，伊就开始人工岛礁的扩建，哦，迄个时阵是过来的做伙来扩大伊的范围啊，所以2016年的开始，菲律宾的申请这个仲裁案。第一个就是讲人工岛礁，伊若讲伊是岛，伊会扩大伊的权利，哦啊，周边的国家、周边的岛数拢会受到影响。第二个就是讲，这内底有讲到讲高长线还是高大线，
啊。咱知影中华民国是11段线，啊，毋过有2条线吼，靠越南，啊，中国甲取消去，啊，变9段线，啊，9段线就是讲，透过这仲裁案，否定这个9段线伊的有法的范围，毋过咱看到讲中国即摆伊的地图吼，佮加一条线，这条线靠近咧台湾的南部遐，吼，啊，就是讲透过这仲裁案，就是讲你毋是讲你9段线是你的，就是你的，因为迄是中华民国，啊，中华民国即摆佮伫的，咱佮主张是11段线，啊，你佮加画一条线到台湾南部，啊，透过这种国际法还是国际仲裁案的决定的方式来制造这个争议，讲毋是你中国讲安尼，讲南海拢是你的。吼，我感觉这是上重要，伊即个仲裁案的意义就是伫遮。啊，毋过咱知影迄个时阵，咱中华民国是反对，因为伊讲太平岛毋是岛，是礁啊，咱是点咧反对啊。啊，毋过反对的原因呢，我感觉一个，因为伊是讲台湾讲是中国台湾啊，所以伊若甲太平岛讲做是岛，啊，个中国台湾，佫有可能个伊个拗讲哦，所以太平岛是中国的，啊是安怎吼？有无共款的迄个结果，还是无共款的个讲法啦吼。但是讲咱看到讲，即马10周年吼，拄啊这法案拄啊通过啊，仲裁案拄啊通过的时阵是足侪国家支持的。啊，毋过即个10周年哦，敢若无较以前的国家遐侪国家来支持吼。啊，毋过咱知影中华民国台湾自以早就无法度参与这南海这讨论，想讲通过这南海共同宣言。还是讲即马咧讨论讲南海行为准则，这个国家拢无咧找台湾哦，啊，这是台湾即马外交的处境啦吼。但是讲为即个讨论，咱家己讲爱声明讲中华民国应该有的权利是安怎？我是感觉咱的态度爱更加强硬一下。啊，毋过表达这强硬态度，毋是讲总统去太平岛看者，但是强硬。我是感觉，我是感觉第一个就是讲中国你讲话毋对。哦，你唔通讲甲台湾有关系啊，拢是你的哦，中华民国搁伫遮的哦，我感觉这是第一个，就是讲中华民国、中华人民共和国互不隶属，这点是上重要。你若坚持互不隶属，伊若坚持讲什么台湾东边的经济海是伊的，钓鱼台是伊的，还是巴丹岛是伊的，迄就无效，因为中华民国搁伫遮嘛，对吧？你袂当讲伊是中华民国的，就是你的哦，因为台湾是中国一部分。所以我感觉互不隶属这点应该常常来讲，哦，无伊讲中华民国拢是伊的，伊对国际嘛安尼讲，哦，我感觉会混淆，尤其讲伊的历史主权观嘛是足有问题，你都要讲到嘛吼。巴丹岛吼，可能古早以前可能有无共款的主人，毋过中华民国从来无讲巴丹岛是中华民国的，对吧？伊早是日本的。毋过日本把这土地交予美国，还是交予迄个中华民国，从来无交予中华人民共和国。伊嘛毋是中华民国的，所以你袂使讲巴丹岛是你的，因为这个岛是足重要，因为你若要出第一岛链，你的军舰要出巴士海峡，这巴丹岛这地位上重要。你若讲无影无食，还是无讲凊彩伊安怎讲吼？毋过若中国真正有一天伊的军力足强大，伊甲占了后，所有的军舰，包含美国的军舰，要为西太平洋进入南海，拢要经过巴士海峡，所以这足重要，毋是讲伊凊彩讲过，伊有伊的长远的战略意图伫的。是，那么李老师哈，你认为，第一，总统这两位老师拢讲着讲，这个总统有去无去，毋是重点，是咱爱有一个态度爱出来，而且对着台湾，其实我相信观众朋友在电视机头前，还是网络进前的，你可能真汉的来意识到，这南海争议甲我有啥物地带，我连太平岛是倒我都唔知。确实啦，你认为呢？是，因为对于咱观众朋友来讲吼，太平岛确实远甲大家唔知，你去看地图，无能够马上去知影。我刚国中的时候背过讲哦，就北纬4度，詹姆暗刷啦。对，迄是讲咱上南端的国土嘛。咱是安尼讲，问题正伫倒位啊？其实大家看无啦，其实大家看无，因为你讲藏点的这个南海，所有南海偌济岛，你南海迄个岛绿化，你阁看无咧。
所以对咱来讲，毋过我是讲苹果边来讲，咱若既然中华民国有这个岛，而且吼太平岛是南海诸岛里面上大的岛，咱一定爱甲国际社会有一个较强的表示啦。所以这届吼外交部发表声明讲，因根据吼10年前咱就已经反对嘛，咱无接受，所以咱迄当阵嘛无接受讲咱太平岛去用讲矮化，譬如矮化变礁，吼，咱主张是讲太平岛是岛，所以咱对这个领海、领水、临街区甲经济海域，咱有主张的权利。吼，迄当阵咱安尼讲。问题是，咱即马10年后，这赖政府的声明吼变较软。伊讲讲，伊无讲这，伊讲重申讲啊，维护区域安全的4原则嘛，啊讲共同开发，然后希望共同维护区域和平秩序。问题对咱来讲因为既然咱台湾，咱不管你讲台湾好啊，中华民国来好，咱踮咧国际社会声音已经小啊。因为咱无法度两化关的因素，所以咱这个表示一定要搁较大，要放大啦。所以头拄讲迄个民主党立委讲啊，你讲拿总统去，一定搁会批评讲真问导游安怎？问题是你搁爱问导，你嘛是爱去啊。你爱表示，你有一个表示讲这是我的，国际社会讲，你去的时候你应该邀请足侪国际媒体做阵去啊。你做一个宣传嘛，而且我感觉讲，无就请赖总统去唱水啊，你拢用个啊，而且你外交部迄前几工迄声明伤软，因为你无讲重申但是李老师，我突然间想到，他做这李明凯洪明凯委员又讲真啊较强硬，但是中国国民党的立场，即马甲中国的立场。小可挖进来时阵，主张讲，这个是我中华民国的，是不是会变做台独啊？照讲是袂啦，因为我讲正对北京来讲啦，伊上惊是讲你台湾放弃南海主权，你南海我拢袂啊，我只要台风金嘛好。伊即马中共啦，北京，伊上惊你规个袂，为什么？因为对北京的这个伊家己的法理依据来讲伊是感觉讲啦，伊是继承，伊踮咧1949年，伊是继承中华民国嘛，所以伊应该继承中华民国迄当中主张的11段线，所以伊是到尾邱老师、沈老师头我讲，因为伊到后壁伊加迄个老师，这蚵仔真烧呢。这确实，所以对因来讲，因上惊是咱放弃，所以。因有讲因前年讲迄个大陆的迄个学者嘛讲嘛，伊有即马讲警告啦，毋过伊嘛知影啦，伊就讲台湾无应该通甲美国、日本合作，互日本还是美国军舰去踮咧挖靠迄个太平岛，啊无中共迄边伊一定会行动，所以对因来讲，伊希望是讲。你台湾继续主张安尼啦，对因来讲是安尼啦，所以确实对咱台湾是确实较麻烦，因为咱无法度放弃，除非你感觉讲我见咱台风金马，咱讲好台风金马好，问题你来讲台风金马，美国嘛惊呢，美国惊讲你假时太平岛若去互中共提去，比如讲南海迄边变去互中共规个去掌握嘛，所以对因来讲，等到咱中华民国有。踮咧迄个统治迄个太平岛来讲，对美国、对周边的国家来讲，等到即马来讲，等到较好一点嘛。啊，若是就军事的角度来看，郭明兄，你认为，尤其甲巴丹岛、甲太平岛，巴丹岛甲太平岛比起来，多一个战略的价值较大啊？这是分两方面来讲啊。咱先讲巴丹岛啊，巴丹岛其实菲律宾甲台湾你甲讲中叫巴士海峡巴士海峡巴士海峡呢中我菲律宾迄个所在有一个所在叫巴丹群岛，毋是加巴丹，叫巴丹群岛，就你的中线，讲咱台湾甲菲律宾中线下骹有一个叫巴丹群岛啊，你讲中共的产水艦，还是讲水面艦要通过巴士海峡，拢
靠咱这边，我咱这边啦，吼，我咱这边吼，所以巴丹群岛为什么这重要？就是谈遮嘛，吼，啊，你有岛上有岛有军，吼，有人有军，有啥有飞弹有雷达会使看，吼，这是咱海防的一部分啦，吼，就巴士海峡甲巴丹群岛的重要是谈遮，吼。你想看嘛？讲中共的军舰咪产出来，要经过巴士海峡吼，伊拢会靠咱这边吼，这是地理的限制吼。巴士海峡嘛，虽然讲足快，啊，毋过吼，你安测一下吼，其实伊足下吼，足下吼。那古早呢，咱古早吼，伊中国的船出来吼，咱就派船后去甲对抗。对，啊，其实美国人拢想好啊，美国人想好讲，但下骹放啥你知道？放天然气。水下天然气，哦，水下天然气，对，水下天然气哦，迄是古早啊，今嘛是有哦。啊，不过你这爆料哈，水下天然气哦，伊迄久啊吼，伊会招蒸汽，招蒸汽，所以今嘛吼，美国讲啊，你菲律宾吼爱甲这什么无人岛吼爱去驻军吼，爱去顾迄个天然气的站吼，这是一个重点，啊有重要有就重要吼，因为迄天然气哦海底底来抛落。好，你就等下讲啊，经过说，这是打一个产水啊，听得出。啊，毋是讲到去年2025年的8月份，伫巴丹岛的这个马哈套，有驻军啊，甲这个变做是还，变做内面差不多离咱台湾才180公里，是美军的驻军哦。对啊，美军不管是美军驻军还是讲美国请吼菲律宾驻军吼，迄拢会使理解吼。啊，毋过呢。这款物啊，较精明的东西吼，拢是美军咧去换的啦。安尼去理解吼，大家就才了解讲啊，为什么巴丹这个群岛吼遮重要？吼，这是巴士海峡部分。啊，南海太平岛的部分哦，其实你南海哦，你甲地图摊出来看吼，你甲摊出来看，你会感觉讲，其实南海的面积吼，比地中海搁较宽的，迄遮宽吼，啊，遮济都有吼，啊，你要控制？你无法度控制，啊，毋过你要控制吼，即个南海吼，这叫点线面哦，点线面，什么意思？讲哦点，吼点就是岛屿，吼岛屿啊，你看中国啦吼，这几年吼，拢伊咧屯海走路串，甲迄礁变成岛，哦，这叫点，吼啊，你点的话，岛屿甲岛屿吼，这叫线航线嘛，吼航线吼，不管是水面航线还是空中航线，点线啊面什么意思？就你3点吼变一个面，吼，所以你感觉讲你的南海，你讲什么永暑礁、蜀碧礁、美济礁，吼，你其中哦，你看永暑礁哦，古早伊你甲吼伊高潮的时阵吼，迄个人徛遐，即马无，即马是永暑礁是南海最上大的岛屿啊，你会感觉就好奇伊就填海走路，吼，填海走路有啥物好处？讲第一个吼，伊重点是讲，你爱先甲听讲连飞机的跑道都有啊，就是你甲吞土吞起来嘛吼，你爱先起跑道，吼，跑道有啥？互飞行机用，吼，飞行机用不只是战斗机哦，连吼，运输机、轰炸机拢会使入来，吼，就跑道爱足长的，爱3000公尺以上，吼，迄拢爱吞海啦。啊，你讲什么破坏环境？伊迄无你甲你安算济啦，吼，伊迄珊瑚礁足水的。啊，不过咧屯海啊，因为你咧屯海爱走路，爱起跑道就互这飞行机吼起降，吼起降飞行机真麻烦，飞行机飞了速度较紧，吼你若有代志吼，其实飞行机先去看，吼啊你把船仔较慢慢过去，因为船仔较慢。注意，咱缩小一下吼，若是对战略价值来看，巴丹岛比太平岛较悬。应该拢最重要啊。啊，不过吼，巴士海峡们对美国甲对台湾较重要。啊，对南海来讲吼，其实咱南海啦是比如讲太平岛还是东沙吼，其实咱可能无法度去防守，因为这无法度，因为东沙这内面参与的国家遮济就济吼。然后讲我歹听吼，你若东沙吼，你有去过吼，你坐船爱坐3工，慢慢坐。啊，你去南沙7工。7工，哦，慢慢做。这坐飞机的话，你南沙4点钟，啊，你中去坐我们叫C13栋啦，吼，C13栋咧，其实伊顶管有一个我们叫放流的小便斗，啊，毋过无人利用啦，无人利用，因为伊无小可差，所以你若坐吼13栋去太平岛吼，基本上来讲是无啥人要去飞行机
放流啊，安尼讲较紧吼。那你想看卖，伊刚好还有男性的小便斗，啊你讲女宾去里边喏，所以你感觉讲，即摆吼去太平岛拢坐船啊，吼坐船啊较舒适啦，吼较舒适吼。啊，毋过就是讲太平岛也是当初吼离台湾足远的，所以你无好防守。啊，毋过即款的岛屿吼有伊的价值。我都有讲过，点线面，吼，你看点线面就讲啊，中共你甲迄什么永暑礁变成永暑岛，永暑岛即摆是南海第一大上大的岛，面积上大。无管你阿讲，你毋是岛，啊，毋过伊即摆就甲起哦，你看。你讲到这吼，我这边请教强老师吼，即个中国即摆就用三部曲，哦，一个就是法律，我先甲你讲安怎拄安怎；第二个，我就铺设的所在，我就慢慢甲你起，慢慢来囤。啊，第三个，我就实质来给你内海化。即国际法难道拢对伊拢无依法，拢无法度吗？你甲告伊嘛无咧插伊。这难道伊就是按当然自头到尾就通安尼冲落去？自头到尾伊拢无讲伊违法啦，伊拢是行入法律的边啊，伊是就是行违法，伊才用灰色地带啊。你讲铺设的方法就是，因有可能违法，有可能无违法，这个时阵有一点无啥清楚，所以尽量去解说，我这是合法的。所以咱这边来讲，来对抗的时候讲，哎，这不是合法的，这不是合法的，这样一直塞出去啊。所以我讲，敢无法度，法律上其实真清楚，等于伊尽量要撇开违法。这无啥唔对，你若讲咱来讲，尽量撇开违法啊，所以。讲国际对伊无法度，其实就是因为有国际法挽掉的，而且大家真无法度讲，我一口气我就冲倒出来。即摆有样学样呢，越南嘛开始啊呢，我你咧囤岛，我嘛开始囤啊，我嘛是来一点仔来，这菲律宾嘛是啊，无我规气一只废弃的这个游艇啊，甲你囤岛，你要当讲伊唔对违法啦，囤岛无违法啦，我土地我要起，我渐冲起来无违法啦，伊违法的所在就是伊去。破坏迄个海，他拄啊，迄个陈教授讲的，迄珊瑚礁真水了，弄落歹啊，去着污染海洋，这个所在有可能违法。但是我要对我家己所占这个囤好足大地，他有对象唔对，你怎讲？伊无违法啦。所以我头讲的，这个是灰色的操作。你看伫迄个落河桥顶头，这船鸥拢死去，你安尼无违法。这台车就是讲违法，所以伊才会讲你爱做违法，所以他为安怎南海仲裁迄个判断才尔重要，因为这个讲来讲，你这个行为是违反海洋法的，所以伊才讲无我无违法，你袂当约束我，所以为安怎伊了才是咱。坐开力拄2016甲2026，你看用偌济开力偌济钱去挂别个国家讲你拢徛做伙讲你反对遐啦，大家拢徛做伙，靠一寡人来斗相共，对，足侪人来靠做伙啦，因为迄对压力真大，伊等于爱面对这个真大的问题啊！你头仔讲的就是安尼啊。伊嘛讲无以后我莫用囤的，我用起的，去当101大楼安尼。凊彩你敢本来就会使做，我是感觉伊若要安尼做，你敢会当讲伊违法？哦，咱家己嘛是做足侪，咱家己嘛是咧囤太平岛，咱太平岛嘛是伫遐补一个，大家但是你越南嘛是补一个，大家拢加减啊去补过，但是我是你若问我啦，问我感觉这拢唔好啦，上加唔卖迄个环境啊破坏掉，大家好好来一个，慢慢做一个像南海的这个。会议啦，会议吼，一个即环保区啦吼，环境保护区啦，海洋保护区，对这个海洋的迄个保护起，你全球气候的变化嘛，你无需要去破坏迄个所在，而且甲迄个搞歹，唔是你去遐起，就对你法律上就较有利，无较有利啦。因为你起，你嘛无讲，因为你起我会当增加较济。立法律上，我来讲，咱国际法来讲的话，就吼，你若120。一条天然形成的，你阁会当主张12海里还是200海里？啊，你这本来人工做，这人工岛屿吼，完全拢无权利，价格当500公尺呀。500公尺。对，500公尺。起心酸呢？我想应该唔是起心，以法律上来讲是起心酸的，但是建立还是你建定可能有伊特殊的目的，我唔知影吼。这个要问军事专家，法律上非常明显，你就是500公尺。所以美国的军机就啊，射倒去，再冲倒去，我要插你，你500公尺你就违法，就是明这条件啦，就是安尼啊。
哦，那老师，那到这单，我想，这敢有总有停止的一天？这看起来是会愈长愈大，愈长愈大呢？这大家都互相会四五克起来呢？一定有伊的限制，因为军事的效率到什么程度了，武器的改变。战略的改变一定有一定的甜，无可能一直添钱落。我感觉钱添落不得了的钱，毋是起就准算，起顶挂后壁佫维护，你个人起哩，啊了后你嘛无发挥迄个作用，等于起一间。咱讲啊，我想讲中国有当时甲伊阿兵啊绑伫迄个陆河桥顶头讲，迄是古早时代，迄是古早时代，伊咧讲这我的土地啊，所以什么绑者讲这是我捍卫我的祖先领土嘛。我想咱上看迄都。盖大清的时阵，永暑礁的时阵，就是派一个兵啊，绑伫顶悬，讲永暑保卫永暑礁徛伫边。我会记咱看迄地图是，迄种徛一个青崖咧嘛，吼，迄阵是石头，差不多像咱这个这地啊，这大。我这粒嘛呢，即马要较大嘛，啊，即马袂去做这个代志。你即马有7粒，伊即马伫南沙站有7粒嘛，7粒的这款本来是地下越联络国家都毋是哦，迄是啊，我们在咱国际化讲叫做水下地物，你。水下的地物，迄款物件是袂当主张权利的，啊，因即马站起来，了渐渐拖垮起来，变一个人工的岛屿，啊，去讲这就是我的，了去形成着因的。迄敢若阮讲咧讲哦，日本时代结束的时阵，西门町吼一寡人吼，在咩摆搭啊，篱笆呢砌起来啊，变做引导安尼，啊，即摆足侪迄个三角汤的所在，过去拢无人的所在，啊，拢渐起来。这我唔知，这实在是，徐老师，这安尼你感觉以战略的角度来看？这什么时阵有这个机制，通会停落来？比如讲，美国老大讲，这你实在是太唔是惯啦哦！来，大家来讲，敢有可能？第一个咱爱先看讲中国是安怎要安尼做啊？第一个就是讲，因为高长线，啊，伊想要甲高长线内底拢做中国的，哦，啊，第一个就是法律的根据嘛，对啊，根据就是讲中华民国这一长线，啊，即马比中华人民共9段加10段，吼，这是伊的。啊，就是伊个，毋过内底足侪别个国家的岛屿，啊，那要安怎？因为伫南海哦，咱讲有一个大三角跟小三角。大三角就是讲中国已经有西沙、南沙，啊，即马欠一个中沙，所以黄岩岛是安怎遮重要？伊若黄岩岛甲占落来，等于伫南海内底有一个大三角，伊拥有这个大三角，整个南海拢是伊控制。啊，小三角就是伫南沙。这范围内底，永暑礁、美济礁、主碧礁，伊拥有这跟甲扩建岛礁了后，伊顶悬足侪雷达机场、军事基地，伊得在占这南沙群岛。啊，这南沙群岛南海其实就是伊的海上丝绸之路必经的所在。啊，全世界足侪航运拢要经过南海，伊若控制啊。伊就讲，伊早毋是讲中国就讲，哦，以后你要经过南海，拢要甲我报备。那经过我的同意，这就是个目的，就是讲将高长线内底拢当作是中国的内海，嘿，这伊的战略意图啊。啊，不过你讲美国咧，咱知影美国其实吼，伊仲裁案了后，伊嘛派军舰吼，有入去南海吼，有入去，因为伊讲伊有12海里，迄个军舰就入去12海里，甲出来，就是讲创造争议，就是讲你讲的无准绳，咱按国际法。仲裁案内底讲，你无合法的领海的权益，所以美国跟咱入去咱看了讲，伊虽然讲入去南海要经过同意，但是即马军舰啦，足侪船是为南海安尼经过，就是讲要安尼创造争议，来凸显讲中国你讲的无准绳，咱拢按照国际法，国际法就按照2016年这个仲裁案内底内容。啊，毋过即马中国讲这是一张废纸。甲伊讲迄个中英香港相关协定的废纸共款啦，啊，毋过伊讲废纸就废纸，啊，开个国家就爱团结起来，就讲你安尼讲毋对哦，即爱遵守国际法，国际法的仲裁案。照你的看法，即摆你讲你的，我讲我的，啊，我船嘛照开，敢有可能啦吼，有可能会失角惨案，突然间就建起来。
那展开应该要有理由啦吼，理由就是讲，即马美中伫咧冲突啊，伫即个所在嘛爆发一个冲突，啊，袂讲我要甲你冲突，所以我伫遐要经济所在。我菲律宾甲中国就冲突啦。对啊，所以以即马来讲啊，我是细汉就讲大伊甲我拍，甲我拍呢。对啊，先用单盘，袂讲细汉就讲甲我拍。还袂到迄个时阵啊？未到迄个时阵啊。啊，李老师，你安怎看？尤其不管是国民党的立场也好，我相信中华民国派嘛是会讲啊，这是咱的领导，像马英九总统讲哦，伊是一个背去，伊就敢若当做是迄个钓鱼台共款。啊，这刷来国民党的立场呢？其实对国民党来讲哦，国民党嘛是主张是讲，甲即根据咱的法律、咱的宪法、咱的法律来讲。南海诸岛，咱拥有南海诸岛主权，甲周边海域的领海嘛。因为咱其实哦，这是踮咧1947年，1947年的时候，咱有公布一个南海诸岛位置图。海当阵咱宣布，咱甲迄个足济，因为咱踮咧这个抗战了吼，咱迄当阵就踮咧美国的帮助下，咱就派军舰。去南海开始咧画图啊，咱开始咧画啊，搁命名咯，搁命名咯。啊，迄当阵咧，周边国家拢无抗议，所以咱踮1947年的时阵，咱就公布这个法律。所以迄当阵吼，其实各国来讲哦，其实拢无抗议啦。所以当阵大家拢其实按照这个国际法来讲哦，伊其实是承认的中华民国有这个权利，哦。所以对咱来讲哦，其纵使啊，咱即摆退，咱来到台湾，咱也未咱放弃这部法律前，那无咱嘛无宣布讲，咱放弃南海诸岛这个主权进程吼。其实咱对这个诸岛、南海所有岛屿、甲领海，其实拢有主张、冇主权。啊，当然啦，因为咱即马因为咱国力小。咱甲踮咧国际上较无法度发言啦，所以咱一定要想办法，和周边国家，特别是这个南海这个，即马讲这个伸索国主权伸索国哦，爱互知影讲咱台湾、咱中华民国的重要性，特别是咱阁有太平岛实际掌控太平岛啊，所以不管你主张是台独也好，你中华民国派嘛，共款啊！咱若无放弃咱的主权，对南海的主权进程，咱一定要主张这个啊，咱嘛一定要做。所以我们才会讲，这个外交部前几天的声明吼，袂记咧一项代志，爱重申咱拒绝太平岛被矮化的声明，咱爱直直讲啦，因为你若无讲，你朋友讲我10年前讲的，讲歹听咧，人袂去。限你10年前讲啥讲过啥，你要直直讲，人才会重视你的主张啦。所以你这个国际宣传一定要继续做，一定要继续做。你不能讲啊，咱和平，咱一定要继续主张。讲像这美国人讲，你莫搁讲，这确实，我咧讲美国一定会讲的。进前听讲马英九总统要去北京，对，迄当阵嘛是美国直直咧动啊，美国嘛主张讲你上好莫去。啊，无咧，马英九总统就讲无法度啊！你咱要去表示一咱的态度无法度啊，所以到尾嘛是去嘛。这实际上到底是如何哈？国民主义你敢看哈？即马目前巴丹岛还是太平岛这边，即南海还是巴士海峡，即马兵力的部署，中国是到什么程度啊？巴丹岛其实咱较会放心啦。为什么啊？讲菲律宾甲咱我较近哦。你讲咱即摆国军伫演习咱演习的期间你有听看新闻说啊，咱的啥物机动的飞弹发射下，走去倒位，走去垦丁你走去垦丁要创啥？因为迄有雄山飞弹，雄山飞弹菲律宾有反舰飞弹，有美国会提供伊叫提风飞弹伊嘛有甲印度买布拉莫斯的反舰飞弹这两个飞弹你甲伊的射程你也一位菲律宾按北边围，咱皮加苏海面不是皮海，是俄兰皮海面你往南画，
伊的射程的重叠。咱就过会调吼，就是讲，这是私底下来讲，我们叫台飞的协防吼。啊，南海的部分咱较吃亏，咱较吃亏因为咱船较细只吼。咱不管即摆有一个趋势是讲中国即摆近期拢去到伊上演这个我们叫海警加海巡的硬饼的阴谋伊中国的海警船难咱的海巡拢会去船去创硬硬面去碰船。即摆即个真正的发生在哪？发生到位南沙南沙讲中国的海警的船既然有能力驶去南沙创甲咱的海巡的船算碰船游戏咱讲较歹听讲海面上这是硬饼硬就你船有船，你海面上有船无船你若有船你就较有赢势的片面咱即摆较麻烦讲咱的海巡的船伊的排水量较细中国的海警对呢，伊的海警船还佫会射飞弹。伊是古早有小看是古早军舰退役下来海军伊的排水量较大你讲歹听，咱的海巡的海巡的弟兄要去硬拍的其实心内差。为什么？咱船较细你讲有啥物法度？有，咱嘛是法度为什么法度？就咱来发展咱的无人机甲无人艇就咱的船较细无要紧咱天顶有无人机海面上有无人艇来甲伊对抗咱较会有赢面啦。毋过咱较可惜的讲咱即马无人机甲无人艇的努力爱搁小可爱努力。毋过莫讲伊算迄部分，我讲咱即摆有无人机的起步，甲无人艇的起步，爱加油啦，上慢，这是咱的缺点。来看国民党看你看伊的这个医生，咱支持。其实即摆来讲啦，即摆因为条约其实对这个无人载具的条例其实拢有共识啦。当然，即摆是钱到底要花偌济，是要安怎开钱？不管安怎开钱，较紧的较实啦。一定会照你讲啦，那根据即摆不管你什么党啊，较紧的较实。8月应该会通过啦，8月应该会通过。较紧的较实，但是我要请教邱老师这看起来，这个安怎因安怎讲咱台湾的踮外口咧叩门咧无法度的。咱台湾要安怎某种程度，还是什么形式来参与讲？你嘛小我表达一下意见的。恁咧讲的是阮即摆实际上有咧，国际上敢有即种经历，然后来参与讲无阮来做一个观察员，还是安怎有即种经历？你若要互你去就会使去因无你去中国讲你袂使来最先即款例一定足济。这无解啊！你爱看。袂当讲中国有当时因为你啦，到一个地步，我是无希望到迄个程度啦。上个咱将咱慢慢按和平来解决啦。到一个程度，到冲突较足严重时阵，迄阵自然你就一定要叫你来做伙讲才会使啊。但是咱敢要做到迄个地步，我是无啥赞成。因为我头拄有讲过，因为目前咱的太平岛、咱的东沙拢是伫咱手里，你主权无出问题。你既然无出问题的话，你去闹代志要带。你何必去闹代志？因为你遐母因因母因的，咱若顾会掉就好，咱才就去做这个。伊若无出门打吼，目前你若无出门打吼，你去家己母，等于去母着家己，无需要啊。所以当然啦，任何谈判啦，去含咱的权益有关系的话，上界好，咱当然是会当入去。但是因为任何的谈判，唔是讲咱要入去就会使入去，当时你各方面的势力啊，各方面的这利益考虑会倒入来。所以上界重要，咱家己要有够强、有够勇，你才发动。所以他拄因两个专家咧讲，咱家己的船啊，还是咱的无人机、无人鉴定这物件，你若有这个物件收会掉，将来一定会卡做伙。拄着的时阵，你就讲话力量啊！你真无力量，你硬讲你叫我来。伊讲嘛，人嘛无要插你，伊个准了入去做讲，你话我后面也是军头啦。不，我莫讲军头，莫讲看到后边的军头，但是你一定要有一个实力，你看到这样比较较路用。这就是这时阵为安怎2013年为安怎菲律宾会去选择用这个仲裁案，因为阵你算过军事毋是中国的对手，经济毋是中国的对手，外交毋是对手，唯一会当想就是法律嘛。所以用法律这方面压胜。中国非常的
痛苦。某一方面来讲，这个仲裁案对中国来讲非常艰苦呢，因为物价足艰苦的，逐当都爱照行去遐骂，即马各国的迄个大使啦，每个人忙做伙就开始讲，这个唔好安怎，伊用啊敲足久，努力了钱，这个过程咱拢知影，你要去说服人来讲一寡虾米无代志的物件吼，虾米无关系的物件，你来加减啊，互人一寡好处。啊，准做你拢无好处，你也欠人一间认证，这以后拢爱行。所以伊为了这件代志，一定要出来讲哦，总是爱行的啦。你行做紧慢爱行的，所以对伊来讲是真痛苦的代志。所以某一方面来讲啦，你问我讲菲律宾确实真高，伊有法度用这物件叠加强啊，真足艰苦。即嘛，所以伊上界重要，即嘛希望菲律宾家己救倒转去。伊即马咧做的代志咧，逼压迫菲律宾，伊也希望菲律宾将来当像英俊的杜特地安尼，这个物件救倒转去。但伊即马甲美国佫麻。对，所以对顶来变较痛苦，所以10当你开始咧休，开始讲这个物件，佫要骂，佫要照常佫咧做。但是我看无因为伊咧骂会去影响到这个判决离国际上的影响力。即国际上其实最近咱咧读册的时阵，大家拢会常常去用即个判决内面一寡理。听老师咧讲，我也感觉正义可能会迟到，但是永远会到。这我唔敢甲你讲，一定会到。我是希望一定会到。好，是来，薛老师。咱看到讲，咱讲即个国际仲裁的判例哦，伊嘛是国际法其中之一啦，吼。就是讲，虽然讲中国讲这是咧废纸吼，啊，不过国际上大家拢知影。哦，啊，第二个就是讲，唔那干那菲律宾尔，因为中国讲的九段线，牵涉足侪国家，印尼、马来西亚、文莱，加周边的国家都牵涉到啊。阮感觉这国家应该是支持这个仲裁案，啊，不过即马中国是用历史主权来讲，这是伊的。啊，你爱看周边的国家是。所以土这边维护王土。对啊，讲古早是伊的，啊，不过伊足侪矛盾的所在啦。咱讲外蒙古嘛是历史上是伊的，伊奈无法退转来。阮讲实的哦，17世纪的巴达维亚吼，一半以上超过70%拢福建人，拢广东的。哦，毋着，什么你即马吉尔卡达你无爱收转去。所以伊对台湾嘛是即款讲法，所以我感觉可能一种的做法就是讲，即款历史主权论，咱安怎用国际法的用法律来凸显讲中华民国即马搁伫的，你用即款历史主权说是无法度成立的。第二就是讲安怎甲周边的国家大家合作，哦，针对即个伊的讲法。伊若讲啊，即马就发出啥物声明，甲讲你这是毋对的，而且国家的态度是安怎，国际法是安怎？我是感觉一直安尼讲啦，若无吼，伊即马开始南海军事化了后，伊就控制这个航线，啊，以后若讲你讲的美国甲中国若冲突，这个所在可能是主要的战场，啊，已经做好这个军事设施啊，咱知影为差不多2-3当以前，讲中国要占迄个东沙。啊，因嘛讲伊要占迄个太平岛啊，咱知影去年迄个一场兵推，嘛是讲伊要攻击东沙甲太平岛啊，咱嘛要针对即个上定的状况嘛要有准备吼。我是感觉即嘛是海巡咧守吼，啊，当然嘛避免讲即个去即个争议，啊，不过海巡甲军队要安怎合作？那即个所在发生啥物冲突，吼，安怎保护即个太平岛甲东沙岛？我感觉是最重要的。来，李老师。是啦，确实啦。对于咱来讲吼，因为咱台湾的这个国际关系吼，确实是受有限制啦。所以，比如讲，咱要甲人、甲其他国家吼，老师，你认为咱来主张这太平岛啊、甲南海这权益，会当反驳这历史主权论未？照你讲是会的啦，因为这本来就是咱。啊，那伊若讲台湾安尼嘛是自古。就是属于中国不可分割一部分。我因为你若用历史来讲吼，历史你若讲根据这人类学来讲，人类是为非洲发展出来，啊，毋过大家拢是乌人的后嗣，对无？后嗣就后嗣啊，咱咪当主张讲这个肯亚是咱的土地。所以你这种历史。主权论哦，其实无法度踮咧国际法徛来调的啦。迄是无度徛来调的。哦，感谢四位呢，吼，感谢，谢谢。8档。